小火，其实呢，我有一个秘密没有告诉你。我从小到大都能看见神仙。神仙是不是特别漂亮？没错没错，神仙啊，自然都生得特别漂亮。神仙是不是法术特别高强，4个头，8只手，然后个子像山那么高？瞎说什么呢？我在跟你说真的呢，我真的能看见神仙。我才不信呢，你肯定是在骗我。你是在梦里见的吧？你才在梦里见的呢，谁像你啊，成天迷迷糊糊的。我就是能看见神仙，就站在我前面，还冲我挥手呢。我才不信呢，你肯定是在骗我。你爱信不信，反正我是真的能看见。我从小就能看见。那你告诉我，神仙长什么样？我就小火，我被砸了。我看到了，我被土豆砸了。是啊，树上为什么会结土豆呢？不知道为什么，倒霉的事情总是找上我。但竟也习惯了，我在枪火的陪伴下，一路跌跌撞撞的长大了。小神以元神下凡观察数日，目前锦觅一切平安，只是时常会遭遇一些小挫折，不过也算是乐天安命，十分自在。他还是那么没心没肺，幸好有夜神在，趁着值夜，能悄无声息地带我们照顾锦觅。我还是不放心，我们花界不受天界的规矩约束，不如我去人间守着他吧。各位宽心，此番锦觅历劫乃是天地钦定，诸位仙上不宜时常露面，以免落下口实，反倒阻了锦觅进仙。往后，润玉便是大家的眼，便由润玉守护锦觅吧。旭凤如今在凡界，也免不了征战沙场、颠沛流离之苦。我身为亲生母亲，实在看不得她受这样的苦。回禀天后，殿下贵为火神，即便如今下到凡间，命格也非常人所能及，人间运数也非小仙所能掌控。但小仙相信，以殿下之威武，必将所向披靡，逢凶化吉。若不是怕有损旭凤的元神，本座恨不得立刻中断这场历劫。殿下下凡积累功德，也有助于他的修行。你竟会挑好听的说。那锦觅呢？锦觅又如何？回禀天后，锦觅现在正在圣医族练习辨别花草。什么？辨别花草？这算度的什么劫？回禀天后，命数已定，不宜干涉太多啊。元吉仙子，你可记得500年前南斗六星因何放弃了玄清九真大司命之位，拱手让给你？小仙口误，天后吩咐，小仙焉有不遵之理呀？很好，我从来见不得敷衍了事。既然是历劫，必须得体验撕心裂肺的苦楚，否则便是故弄玄虚，欺瞒天地。天后明鉴，小仙胆小，向来循规蹈矩，奉天地旨意办事。你别拿天地来压我，天地从来没说过不让锦觅受苦。我不为难你，我只教你一句话：不聋不哑，做不得神仙。天后教诲，小仙铭记在心。好，你退下吧。话说这天下大乱，四海不统，九州百姓朝不保夕呀，每天都生活在水深火热之中。直到一个少年横空出世，力挽狂澜呐！
这位少年便是当今翼王。长剑所及之处，更是飓风刮过，止戈为舞啊！好。乱世群雄辈出，却不及一王万一。这平定四海天下、解救百姓于倒悬的，只有这战神一王。好。金面，这一王可真是个大英雄。一将功成万骨枯，天下兴亡成败，不都苦的百姓啊？你说什么？没什么，我说，一王是个大英雄，他一定会长命百岁的。嗯。他死了，我还得陪葬。好了好了，时候不早了，赶紧回去吧。走了。这一王是能文能武，一表人才，乃是无数少女心之所向，可早与那南平郡主定下婚约。你把这个拿到那边去晒。好的。姑姑，圣女这些日子带着枪火苦修药膳，甚是辛苦。今日还是由我来炼药吧。那就劳烦姑姑了。对了，刚才我去药房检查，发现缺少了几味药材，不如我带着枪火去罗耶山上采些回来。真的吗？外面一定有很多好玩的和好吃的。枪火，你与圣女一起长大，你怎么就没有学到圣女身上半点沉稳之气呀？圣女既然点你跟着她，对你言传身教，你也该长进些了，好好辅助圣女。瞧你那坐不住的样子，我看你还是别去了，留在这里给我炼药打下手吧。姑姑，圣女出去采药，怎可无人陪伴？而且这一出去就好几日呢。无妨，无妨，能够给姑姑打下手，多少医女都求之不得呢。枪火，这段时间你就跟随姑姑好好潜心修学，待我归来时定会有进步，对我辅助也会更大一些。哦，圣女真是深思熟虑啊，只不过一个人出去采药，确实是有些不妥。我从小生在这群山当中，条条小路熟记于心，姑姑岂会不知？若是让这些小姑娘跟着我，万一她们踏完丢失了，我还得费劲的去寻她们，不是吗？那这些时日就劳烦姑姑了，我去就回。好，小心点儿。愿一王万寿无疆，愿一王万寿无疆。愿一王万寿无疆。没错，我们就是专门给翼王老儿配药的圣医族。当然，听说现在的翼王不是老儿，而是小儿。不过不管是个什么东西吧，总归他平日里吃的，小到一碗药膳，大到延年益寿的长生不老药，皆是我们圣医族研制的。当然，这个长生不老药嘛，尚在不断完善之中，这个还是要尽早，不然，皇上，秦董，你带领众将士在此休息几日，本王此次围猎，不日便归。是，皇上。
梁国人，随我突围！天界的人，幽冥之怒重现人间，那灭灵族竟然还没有死绝。能换来幽冥之怒的灭灵族人，绝非等闲之辈。难道是他？轩儿，魔尊，轩儿，世子可有好转？还是老样子，毫无醒来的征兆。那火神称，服下固元金丹，世子3日便会醒来。可现在，都多少时日了，世子至今还是未醒。我看天界的人，果然是不可信。虚放。小王以为，
火神是故意置世子们的生死于不顾。现在炫兽世子昏迷不醒，赤兽世子又疯疯癫癫，魔界后继无人，未来堪忧。这分明就是天界欺压我们魔界的阴谋。轩儿，要是醒不来，我绝不会轻饶了旭凤这个天界小人。杀了这么多官兵，不会是个亡命的土匪吧？医者仁心，有救无累。不过，这个土匪长得倒是细皮嫩肉的，湿的都是皮外伤，看来都是别人的血。啊，死了那么多人，就你一个人活下来了，命可真够大的。情况呢，有些棘手，不过算你命大，遇见了我医中圣手，不然这小命可难保喽。我现在呢，去给你弄药，好生躺着吧。你这伤口可不是摔伤擦伤，分明是利器划伤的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我当时明明记得，他的长刀已经向我砍过来了。天界的人，我当时只觉得心口一热，当我反应过来，发现只是皮外伤，那个人胆子小，看一击不中就逃走了。所以具体发生了什么，我并不知道。好险啊！万幸上天眷顾，你人没事就好。你可记得是谁动的手？那个人戴了一个面具，我完全没有看清他长什么样子。奇怪，我们圣医族一向与世隔绝，与人为善，什么人要来杀你啊？我想，他并不是来杀我的，而是因为我爱了他的刀子。对了，这件事情千万不能告诉姑姑还有长老们，只是皮外伤，免得他们担心，知道吗？大半夜的杵在这儿干什么？这话我也正要问你。
这千年雪参是给翼王做不死乾坤丹的药引，你大半夜拿它出来做什么？对啊，我打算拿它给翼王炼药呢。别蒙我，丹药还没炼出来呢，要这药引子有何用？你是不是要拿去给不相干的人治病？别瞎说，哪有什么不相干的人？刚才给你包扎伤口的时候，你就吞吞吐吐的，一定有古怪。是不是你进山的时候遇到了什么人？医者仁心，广施人道不分贵贱，平日里姑姑教你的，难道你全都忘了？果然，是谁啊？这件事情你还是不知道的为好。哎，这要是让姑姑和长老们知道了，你就完了。我不能眼睁睁看你去送死。这件事情天知地知你知我知，只要你不说出来，我是不会死的。枪火。可是，锦觅，你可是我族圣女啊！给我，你给我。哎呀，我且问你，我们圣医族立足100年，侍奉过6代翼王，可是有哪位圣女真的炼成了长生不老丹呢？有哪代翼王真的长生不老了？如果真的可以长生不老，为何还会有第6代翼王呢？权贵们求取长生，不过是做一场虚无缥缈的春秋大梦罢了。而我们炼药，明知道不可能，只是自欺欺人。为什么不能把这些药去送给那些需要的人呢？反正我不能看着你去送死，大伙儿也不能跟着你陪葬。枪火，你听我说，我是圣女，你放心，天大的事有我，大不了我最后把这条命偿给他，反正我的命最后也都是翼王的。你不惜命，我却不能眼睁睁看你送死，旁的事我都可以依你，只有此事万万不可。枪火，对不起了。你又……对不起，枪火。女人一方，莫非本王疯了，离魂了？这个人睡相可真差，睡着睡着把衣服给睡脱了。不愧是千年雪参啊！这人为何似曾相识啊？他是哑巴。我怎么失声了？不是我，我竟然失聪了，还是个聋子。我为何要把这该死的剑给捡回来？真是作孽！我，
咦？我难道是他救的？我帮你包扎的。啊，总算是反应过来了。我可是你的恩人，好心救你，你居然恩将仇报。刚才在那里差点把我腰给弄折了。你的衣服脏了，全是血，很臭，穿不了啦，穿不了啦。我究竟是怎么了？那黑衣人什么来路？莫非是南平侯派来的？想说什么？用这个写下来。无计奈何。没想到这个土匪腹中还有几滴文墨，字儿写的倒是不错。病万变，药医万变，可否详告日常饮食？瓜蒌焖称，草乌炖黄芪，藜芦甘草汤，人参玉竹炖鸡，川贝炖鹧鸪。一个土匪的伙食，竟然如此之好。你这个昏倒的原因是与人打斗，体力耗尽所致，但你这个聋哑之症嘛，却冰冻3尺，非一日之寒。哦，18反，19味，中毒。半楼、贝莲鸡、公乌、猪参、辛芍、判藜芦，你每日2餐皆有几样菜式是固定相克的，日日食之，体内淤毒错杂，若不及时救治，不出1年就会毙命。可能医治？非常之急，必待非常之人。易如反掌。瞧你刚才那么穷凶极恶的样子，差点把我给掐死。那就拿你来试几味虎狼药吧，原来都是我自己试药，如今郡主，平日你并不喜欢这舞刀弄枪的，今日为何训练起这飞黄军来？表哥喜欢啊。大征之势，天子兵强，马壮者为之。我若连这半点军务都不懂的话，日后如何成为表哥的贤内助？王上若是知道郡主这番心意，定当龙心大悦。对了，咱们在此秘密练兵之事，莫要传出去。等表哥回来了，给他一个惊喜。是。叫他们好好练，练好了，本郡主有重赏。是。不好了，郡主，怎么了？王上出事了。什么？此番火神下凡历劫，消息可否属实？小的亲眼所见，火神确实成了血肉之躯，才对战100余人就已半死不活。他既是个凡人，又半死不活，为何不一刀宰了他？魔尊容禀，小的确实想一刀宰了他。正要动手，突然闯入一位蒙面女子，小的以为她只是一介凡人，一刀砍向她，竟然被一股神力反弹回来。她似有仙气护体，小的怕有天兵埋伏，不敢轻举妄动，只好先行撤回禀报。废物，连个半死不活的凡人都招架不住，还有什么脸面做魔？滚回去做人吧！给我下去！谢大王。灭灵族卷土重来，火神那边要打草惊蛇，难道是老天要亡我吗？恭喜魔尊，此乃大
星之招，魔界100万种，就属你这条舌头最没脊梁骨了，翻来覆去的，此话怎讲啊？如果用寻常刀剑杀了火神，只会助他结束历劫，早日回到天界。这对我们有什么好处？那以你之见，只能眼睁睁地看着他在人间逍遥吗？魔尊难道忘了灭灵剑？火神历劫这当口，恰逢灭灵族重现世界，这不是天赐良机？你的意思是，夺取灭灵剑，杀了火神？魔尊圣明，正好借这个良机，为2位世子讨个公道。以往天界仗着有个火神，对我魔界指手画脚，妄图把他们那套假模假式的规矩强加于我们，扰乱我魔界的清净自在。就算不为我那2个苦命的儿子着想，本王也是忍无可忍，势必一争。你素来可靠，此事就交由你去办。记住，千万不能让变成王那个老匹夫知晓。小王明白。续凤鸟神，无儿之仇，不可不报。孩儿们，为父定要杀了火神，灭了穷奇，回他们的元神来替你们报仇。参见天后。天后，请看。这便是你用骨血所做的灭灵剑。是。如何使用？按于剑上，进攻射出，神挡杀神，魔挡杀魔。管教对方魂飞魄散，暂无回天之力。很好，元姬仙子那边我已经关照过了，你尽管放手去做吧。是。如果锦觅那个小妖精又回到天界，唯你是问。屈安明白。我一定是中了邪。经贸族中之大不韪，拿这么贵重的草药给他治病，难道这就是所谓的医者父母心？啊，算了算了，看在你是我这辈子第一个亲手照顾的病人份上，全当是见面礼了。喏，用我的山葡萄去去苦。甜吗？是不是很甜？看样子很甜啊。哦，好酸，酸死了，一点都不甜。骗子，竟敢戏弄我！在下是酸。啊，
原来是个醋坛子啊！当你的老婆一定很倒霉。何时何月？不出半月，药到病除。不知医者芳龄几许？山中岁月容易过，世上繁华已千年。或许你该问我高寿。唉，自打我记事起啊，便学着这些玄之又玄、模棱两可的话，不然怎么镇得住族里上至七老八十，下至牙牙学语的姑奶奶们呀？看你的模样嘛，跟我一边大，可是论起道行，哼，你叫我声祖师奶奶也不为过。瞧他年纪不大，言谈举止却深不可测，是得道高人，还是故弄玄虚呢？为何招惹官兵？梁国人。梁国人，那又如何？侵我国土，辱我妇孺，多行不义，人人得而诛之。还蛮有境界的，这么有志气，为什么不从军，反而当土匪呢？啊，我明白了，如今天下大乱，兵匪不分家嘛。了解了解。啊，高山仰止。哼，绝非儿戏。这个土匪气性怎么这么大？刚刚一点事儿都没有，说翻脸就翻脸，这会儿又黑着脸不理人了，脸这么黑，跟乌鸦似的。这么一看，长得还真的挺像乌鸦的，不然以后就喊你乌鸦，呀呀呀呀。为何救我？可别给我扯什么医者父母心，鬼才信呢。陌上人如玉，公子世无双。真应该回去感谢你爹娘，给你生了如此俊俏的面容，我也不会心疼那些用在你身上的名贵药材了。物竞天择，医者不过是顺势而为，天选之人必有贺福，莫忘兼济天下。死了上百号人，熏得漫身遍野都是血腥味，就你命又活下来了，不捡你捡谁啊？不过，反正是捡来的，不如就帮我试药喽，也算是兼济我们圣医族了。别人手谈是下棋，而我们可是名副其实的手写谈天。不跟你说了，我要下山了，去采办些粮食。走啦。放心放心，合身的衣服我会想办法帮你找的。不过，你穿你这样的样子，还挺好看的嘛。山野村姑。拜见郡主。这都多少日了，还没有王上的音讯吗？神策府已经派出鹰骑12位，秘密发赴各州郡寻找王上。挤兑岸上顶什么用？为何不派大部队？眼下两国陈兵边境，虎视眈眈，值此多事之秋，人心不定。众侯爷一致商议，此事不可声张。这都什么时候了？表哥要是有个3长2短，我看你们谁担得起？
末将誓死追随王上。报！秦将军，急报！何事？据报，10日前王上一行人在罗衣山遭遇梁国军队伏击。可是见到王上了。除王上下落不明，随行10余亲卫无一幸免，全部殉职。他们遭遇了多少敌军？山中敌军尸首约200，当时全歼。王上出猎当日，仅带了18名亲卫，鱼龙摆斧，甲胄不全。我去找爹商议营救之策。郡主。你尚未出阁，竟说此话，成何体统啊！女儿跟表哥指腹为婚18载，婚事可是先王当年金口玉言定下的。整个怀乌谁人不知，谁敢笑话？我心里早就把自己当成义王宫的一份子了，视同他生死与共。他若大难不死，自是皆大欢喜；他若身遭不测，我便是他的未亡人，绝无二话。爹只有你这么一个女儿，你说此话实要剜爹的心呐。女儿不孝，让爹伤心了，剖心析肝，只是为了让爹明白，为了表哥，穗禾没有什么赌不起的。爹明白，爹都明白。好了好了好了，快起身，稍安勿躁。爹也是刚刚接到消息，去和副相他们商议。如今内忧外患，得想个万全之策呀。兵贵神速，我等爹到子时，若你们还议不出个头绪，我便带我的飞黄军先行一步去罗叶山寻人了。你万万不可涉险呐！哎呀，此事还是交给爹来处理。你放心，我一定说服副相他们，派人迎回王上。多谢爹爹，那我等爹的消息。这是何意？你是聋哑，又无断手，又无断脚，怎么连衣服都要我帮你换？难道外面的医者都要负责给病人穿衣？这是谁定的规矩啊？磨蹭什么？还不快给本王更衣？我堂堂圣女，却沦落到服侍你，真是。梁国内军成事不足，败事有余的东西，10倍100倍的兵力都对付不了一王一个，还需我们善后。你速带兵去罗叶山一带搜索，带回的只能是他的尸体。末将遵命。这些都是凉血、止血、去瘀排毒的良药，药汁从双手毛孔中渗入，内外兼治，疗效好。总算有人帮我洗这些带刺的草药了。白药外敷，终日以沙覆面，精通医术，处事通透，有时又不通人情世故，莫非是圣医族的人？此非君子之道。他既然救了我，总不会害我。人人都有难言之隐，愿意坦诚相见，自会让我看到。这几日辛苦你了。
好生歇息吧。虽然他是个杀人如麻的土匪，但几日相处下来，发现人并不坏，还很守规矩。看来落草为寇也是情非得已啊。生逢乱世，大家都不容易，不能再戏弄他了，得好好给人家治病。姑娘，您看看我们这个风铃吧，还有这个，你看，多好看，买一个回家吧。哦，这条也好看。哎，我觉得我这条是上个街还要10丈一数，鬼鬼祟祟的，莫非是你家的暗影？悬赏你手下的暗影和魔众，全力激怒灭灵族余孽，搜寻灭灵剑。不知眼下有多少灭灵族余孽，又有多少支灭灵剑？大王可否提点一二？有一个算一个。第1支灭灵剑不必带回，直接去凡间对付旭凤。若是捉到灭灵族余孽，我有其下落，即刻来报。木子，旭凤，遵命。此消息若泄露出去，私闯本王府邸，梁上偷听必缴。这就是你们汴城王府的家教吗？要杀就杀，不必攀扯我父王。你，我会杀。你的父王，我自然也不会留。哼，想必魔尊也在你的算计之中，背着魔尊，暗中搜罗灭灵剑和灭灵族人，狼子野心，昭然若揭。杀了他！刘英屡屡坏我大事，传我令，就说是魔尊之意，变成刘英，格杀无论。遵命。给我个声音。我在这儿。啊！你违规？没有啊。你身体一定动过了，而且至少往后退了1尺，红线团也掉下来了。老夫的脑袋又不是方的，这圆溜溜的东西怎么站得那就住啊？量一量。刚才我扔飞镖之前，我们至少相距了有1丈，也就是10尺。
你那根太短，不准。我这根才是标准1尺。老狐狸，你肯定在红线上做手脚了。死鸡，难道你不会动手脚吗？天机飞镖，猎无准头。你自己手有多臭，你明白？老夫刚才要不是往后面退那么一点点，这喉咙就要被你射出个血窟窿了。哈哈，那你承认你违规了？我又不是你那因果天机轮盘里的凡人，任你捏扁搓圆的摆布。不让我摆布，那跟我玩什么？真烦！哎呀，是啊是啊，忒没劲儿了。这凤娃不在，锦觅也不在，真是好山好水好无聊，寂寞空虚冷，连牵红线都提不起劲儿。唉，一向都是我摆布凡人，自从这2位下凡历劫之后，我这堂堂玄清九真元机仙，竟被别人牵着鼻子走，太没劲了。请问月下仙人可在？小锦觅，你可算回来了，历劫可还顺利啊？凤娃呢？凤娃没跟你一道回来吗？你是昏了头了还是糊了眼啊？这位是太寺仙人的长珠矿路仙子。老夫眼睛好得很，是这小矿路啊，和小锦觅长得实在太像了。果然是老眼昏花。我怎么记得我大侄子的玄机宫里也有个叫矿路的？月下仙人记性好，小仙正是玄机宫的矿路，也是太寺府的矿路。啊，来，小矿路，来找老夫有什么事啊？是想问姻缘，还是求红线啊？今日家父寿辰，奉家父之命，特邀2位先上去太寺府一起喝酒听戏。哎呀，这时间仓促，我们也没准备寿礼呀。本就是个不大不小的寿辰，家父本意不想大操大办，只想请相熟的仙友们一起聚聚，高兴高兴。收礼倒违背家父的初衷了。还是太寺仙人想的周全。我们这儿正闲得生烟，有这么一桩巧宗，那我们恭敬不如从命，咱们走吧。等等，老狐狸，你又出什么幺蛾子？润玉造孽呀！这般鲜灵灵的小女娃，嫩的都能掐出水来，可就为了衬她那个清寒寡淡的调调，给你穿的这样素，简直令人发指。不关殿下的事，是我自己。哎呀，好了，别说了。知道的呢，晓得你刚从玄机宫出来；不知道的呀，还以为你去奔丧了。这太寺仙人过个寿，看他的独苗穿得这么寒酸，得多难受啊！呸！狐狸嘴里吐出象牙，这天界实行的肃静丹呀，谁像你雷打不动的千年花枝招展，艳俗！哼！你高雅，远看一团雾，近看一团烟，不男不女，不阴不阳。这几些年来不谈情说爱也就罢了，还总往我这儿跑，老夫的招牌呀都要叫你砸了！死狐狸，要不要也把你扔进那因果天机轮盘里转一转，转到凡间去爱别离？先生说的在理，毕竟是爹的寿辰，还是穿得喜庆些好。那2位先生先行一步，矿路先回去换身衣服。哎，等等，我这有现成的。惊艳！来，美眸盼兮，巧笑倩兮，毕竟青春好年华，淡妆浓抹总相宜。可还喜欢？喜欢，多谢2位先生。像，太像了。你真不是锦觅失散多年的妹妹啊！不知
夜神殿下喜欢怎样的女子？他应该喜欢我这样的吧？真的像吗？谁穿红的，在他眼里都是一般好，都长一个样，缺心眼儿。别理他。怎会？锦觅仙子是6界第1大美人，人美心又善，昆仑羡慕都羡慕不来。拿我跟锦觅仙子比，实在是过誉了。老夫看你十分顺眼，送你跟红线玩玩。老夫我虽然不长仙人姻缘，但留个彩头也是好的呀。多谢先生。可以再送我一根吗？怎么了？我好了。没事没事，摔了一跤。我皮糙肉厚的习惯了。没事的。没想到这些天咱们都产生默契了。我刚才这么一摔，你就跑过来了。太阳昨晚睡得不错吧？我加了一些安神助眠的药。早上看你睡得那么沉，不像平时睡觉那般吱哇乱叫、乱踢乱打，总算是睡了一个踏实觉。你每天刀头铁血的日子一定不好过吧？好了，好了，进去吧，啊，我自己就行啊，进去休息吧，去吧。怎么样？今日感觉怎么样？我失踪多日，此刻外面定然大乱。倘若他知道我能开口，对我的事定会有诸多疑问。眼下局势错综，不明他的底细，也不便把他牵扯进来。他对我知之越少越安全。一如昨日。可曾听到什么响动？我学艺15载，对症下药还是10方在行的。按说这个方子不出3日他便该痊愈，这都10几天了，怎么毫无起色？难不成是我诊断有误？可惜，枉费你一番苦心。不必担忧，山中救你，此时一机缘。医者面前有救无累，只要你肯潜心向善，我定会助你早日康复。神佛在上，丫丫误入歧途，若能痊愈，信女并力劝他放下屠刀，改邪归正。看我干什么？
医者为何终日佩戴面纱？我长得这么美，随便揭开面纱给你看，万一你见色起意，我岂不是自寻死路？庸人自扰。貌丑无颜，不堪入目。医者从何而来？可是常居此处？竟然怀疑我的医术，我才不告诉你，我是圣医族的圣女呢。可惜我已经知道了。不过，你竟会是圣女，圣医族无人了吗？从来出来到去出去，行踪不定。不知医者名讳？名讳，自然要避讳啊！果然是个不通礼仪的土匪。算了，反正你也听不见。我叫锦觅，繁花似锦觅安宁，淡于流水度此生，厉害吧？无名无姓，不过凡尘走一遭。啊。什么时候才能放晴啊？这样我才能去给你采药呢。锦觅，你也想蜜儿了？放心，她很快就会回来的。顽皮。行了，自己去玩吧。怎做如此打扮？今日爹爹寿宴，刚从太师府回来，跟殿下告过家的。快回去休息吧。还有，明日不要穿得这样，扎眼。殿下是觉得矿路这身落霞锦不好看吗？我不喜欢红色。这是爹爹亲自酿的红曲甘露，让我带给殿下的。心领了，只是我不胜酒力，你自己留着喝吧。这酒虽然不比锦觅仙子的桂花酿，但是却有另一层含义。此酒又名玉壶丹心。冰清玉壶，赤子丹心。太寺仙人这番深意，润玉却之不恭。哇，这里的锦鲤好漂亮，就像天上的龙一样。鱼便是鱼，龙便是龙，怎会相像？一样有鳞有尾啊！而且都说鲤跃龙门，兴许龙就是锦鲤变的呢。道听途说。你何时见过真龙？见过，朝夕相见。我只是没有见过他的真身罢了。可是，我认识的那条龙，是一位真正的谦谦君子，卑以自牧，如切如磋，如琢如磨，温润如玉。
看你今日醉得不轻，且恕你这般没上没下。你笑什么？殿下终于生气了。回去好好醒醒你的酒吧。我没喝醉，跟了殿下这么久，很少看见殿下开心或者不开心。只有锦觅仙子在的时候，殿下才会偶尔一展欢颜。殿下不开心的时候，却从不让锦觅仙子知道。殿下只会独自向鱼，默默吞咽委屈苦楚。每次看到这样的殿下，我心里就很难受。今日殿下能对着我发火，不再隐忍自苦，是好事。希望殿下能够常常这样释放真性情，不再把自己的痛苦和烦恼都憋在心里，甚至骂骂匡禄，对匡禄发脾气，匡禄也很开心。窥视上神，你可知罪？知罪。殿下尽管治罪，只要殿下开心。今日我且不追究，但是你听好，我还没有落魄到要你来同情和怜悯的地步。当然，殿下是龙，天地之子，6界最高贵、最强大的存在，不需要任何人的怜悯。就算暂时龙哥浅滩，潜龙勿用，其实也没什么。终有一日会守得云开，飞龙在天。姻缘府的红线，什么意思？这是矿路向月下仙人求来的，没别的意思，只是图个好彩头，愿殿下能够得偿所愿，往心之所向，早日与锦觅仙子修成正果。叔父，叔父，叔父，叔。怎么样，是不是被吓傻了？害怕了吧？蜈蚣，我打算过几日啊，过几日给你入药的。你吞进去了，你把它给吃了，你是公鸡吗？也好也好。这样比晒干了疗效更强一些。前年与梁国交战，本王被困独谷8日，全靠蜈蚣蝎子伯父才拿下云岭天险。想吓我？哼！我今日在悬崖上逮到了一些有趣的小物。这家伙虽然外壳硬硬的，不过呢，肉体细腻柔软，看上去口感很好。到时候入药饮，一并吞服了吧。
哎，我都忘了，你听不见。就是这个。蜗牛，你居然害怕蜗牛？有毒的不怕，没毒的反而怕。你这个人真是有意思。好吧，好吧，那这个就一起入药引了。你这病久不治愈，今日便试试这药浴吧。好，你这土匪本该粗黑蛮横些。可是你长得怎么跟妖孽似的？书上怎么说来着？对，唇不点而珠，眉不画而黛，肤若凝脂，色若桃李，说的就是你，肯定是你，而且你还识文断字。在你们寨子里，就算不是个总瓢把子，但是狗头军师、压寨夫人的级别，肯定是有的。我可真是聪慧。哎，不行不行，你的鱼都需要多泡一会儿，这样才能清除。多泡一会儿啊，好好清鱼毒。哇，刀枪剑戟。斧钺钩叉，边陲桂树，怪子流星，这是跟别人打多少架呀，才能攒齐这18般兵器的伤疤？我把你从死人堆里拖出来，可是费了好大心力医你呢。现在这条命可金贵得很，浪费了我这么多的药材。你以后不能再糟蹋自己了。我那天已经许愿了，等你好了以后，定要劝你向善。金盆洗手。好，你可真啰嗦，还要磨到什么时候？这个叫做冬虫夏草，补肾、益肺、固本培元的良药。听不懂。它们长在高山之上，半生为虫，半生为草。冬虫虽死，来年夏至却化为治病救人的良药。它们从土中破土而出，比起鲜花蝴蝶，这才是真正的脱胎换骨，破茧成蝶。赶紧走吧。
居深山，以整个感寂寞。白驹过隙，万物皆浮云。何为寂寞？成天要背诵那么多医书药理，还要试药炼药，还要糊弄族中长老医姑们，哪里有空寂寞？倒是那些闲得无聊的文人骚客才喜欢无病呻吟吧。难道他看出我在装作丫丫，我发现只有跟你在一起的时候，我才感到前所未有的自在。大概是因为你听不见吧，我才可以畅所欲言，不用像平时那样装模作样的。表面上要端着一族之长的模样，言语上还要老气横秋的，思量再三才能开口。丫丫，你真是世上最好的倾听者。奇怪，这段时日怎么总是心悸呢？没错呀。叔父，刚刚被太子仙人强拉着灌了几杯黄汤，走路发飘，老夫还以为飘到你玄机宫去了。唉，大侄子一向守得清寒，今日怎的耐不住寂寞，也来找叔父讨红线了？是来还红线。况禄年幼不知事，乱要红线，是润玉管教无方，还望叔父见谅。哎呀，区区一根红线而已，你留着玩，中意谁就拴一个回来。叔父，你又在取笑人了。试问这偌大天界，还有谁不知道润玉的心意呢？哎呀！我的药！哎，我让你看着，你怎么睡着了？还好，康静灰冷，灰了一夜。这夫子内部中空，说明毒已经去了7、8分了。还有2分毒。还需连续蒸7个时辰，方可将余毒尽除。今日方知，医者不易。都说我们行医之人是治病救人的，但实则是抢人，与天地抢，与万物抢。与阎王抢，与光阴抢，天地万物都蕴藏着医道精华，然而却并非手到擒来。譬如附子、蜈蚣这些毒物，谋事在人，尽力而为就好了。我跟你说这么多干嘛？你又听不见。丫丫。你能听到了，丫丫？
听见了？没听见你敲什么敲啊？那么喜欢敲，还不如去当个乐师呢。当土匪可惜了。你还真是为我操碎了心啊！等把这些肤子上的毒全部蒸掉以后，我就能给你配新的药了。马蹄声3响1轻，矫正不快，温血马是南平侯的赤练军。好像是官兵，走！哎呀，别管这些了，我带你上小道，走！快，搜仔细了！是。你们几个去那边。干什么？那边可搜过了，都搜过了。此处人迹罕至，无人居住，只有猎户和圣衣族的人偶尔来采药打猎。去附近村镇搜搜，遇到冒充王上者，格杀勿论。撤。是。冒充本王，怕是给师君找借口吧？看来之前在我食物中下毒，勾结两国社府，多半是南平侯所为。狼子野心，得早日回去料理。为何心跳得如此快，心口又酸又胀？以前从未有过这种感觉。世纪从权，唐突姑娘。隔着面纱，不算唐突，没事，没关系的。少主，庸儿，莲儿，别来无恙啊！少主请自重，恩主已等候多时了。真是毫无情趣，毫无变化。
有见过恩主，恩主近来可好？自从蜀仙死后，你再未回来过。倘若今日我不召你，你是不是这辈子也不会再踏进云梦泽半步？言佑不敢。不敢，便是没有这个胆，却是有这个心了。言佑对恩主一片赤诚，天日可表。我知道蜀仙的死对你打击不小，可逝者已矣，一味的沉湎于过往，无济于事。凡事要向前看，你也该走出来。恩主有何吩咐？你先起来。我收到消息，灭灵剑重现于世，你去把它给我抢过来，杀了旭凤。快，干娘这是想一出是一出啊！说的好像灭灵剑就是自家厨房的菜刀，旭凤就是家养的小鸡崽似的。干娘，恕言佑无能。上一次我与蜀仙里应外合，也未能取得旭凤性命，还害得蜀仙白白枉死。言佑实在没有把握独自面对旭凤。他现在不过一介凡人，比涅槃时更为孱弱。大业未成，总有人要殉道。难道你要因噎废食？难道恩主从来只把蜀仙当做一颗棋子吗？我知道你不赞同我的做法，但是我们都骑虎难下。蜀仙忠诚，他在天界苦心经营这么多年，替我们搜集到如此多的宝贵情报。倘若半途而废，那才是辜负他的一番苦心。蜀仙殉道之前，让我再三转告恩主，戒急用忍，事缓则圆。水神伯伯当年不顾一切，从天后魔掌中救下了您，还给了您这方容身之所。方才您也说了，不能一味地沉湎于过往，于事无补。那你又何苦还要将自己陷于这无底仇恨之中，牵连更多无辜的人呢？够了！你不要又拿那套冤冤相报何时了的小孩子说辞来训我。天地之大，虽生有死，无处安身，靠别人的施舍和怜悯度日，你试过吗？恩主对言佑有再造之恩，言佑万死不辞。只是蜀仙走后，尚有言佑为恩主效忠。言佑走后，不知何人还会再为恩主效忠。言佑，我能依靠的就只有你了。这次对付旭凤，你千万要保重，我不能再失去你。李儿，娘亲。李儿见过娘亲。我看到你了，出来吧。小家伙，你是什么物种啊？我是鲤鱼精。切，我才不信你呢，他才不会收养真鲤鱼呢。白泥鳅，你是谁？我是另一个李儿，不过我和你一样。我们都是假的。小泥鳅，你在这儿过得快乐吗？这里有吃有喝，还有漂亮的新衣服穿，当然快活啦。不过，我更想回泥潭里打滚儿。不能再让这塔封下去了。
我会带你回泥潭的。人呢？到处都找不到，难道已经被顾成王擒住了？皇上的寝殿不得随意进出，就算是穗禾郡主要来借取什么东西，也要先跟我汇报，知道了吗？是。没想到丫丫不光武艺高超，厨艺也如此了得。厉害！朕今投之以桃，报之以李，救命之恩无以为报，粗茶淡饭，聊表敬意。拿着，我不要。虽然你是我的病人，但是我已经把你当成我的朋友了。我从小在圣医族长大，与世隔绝，认识你，我真的很高兴。医者若将我治愈，来日必达成医者一心愿。一个土匪能完成我什么心愿啊？好意心领，只是我知心愿君未必能达成。他日君若有愿，我能为你达成也未可知。一言为定。还真不客气。就这样，还得了我个承诺。不过山高水长，以后呀，我们肯定无缘再见啦。你们土匪过着刀口舔血的日子，我虽不用打打杀杀，每天提心吊胆的，其实与你殊途同归。我每一日都是过一日算一日。我虽然学医15载，精通医术药理，但你却是我第一个病患，好笑吧？我身为圣医族的圣女，活着的意义就是一件事情：给医王研制长生不老药。若是炼制不成的话，医王双腿一蹬，两眼一闭升天之时，便是我的死期到了。医王生的时候，我是他的药罐子；医王死的时候，我是他的陪葬品，跟随他的灵柩一起被埋入地灵，以一生圣洁之魂来超度他。不过听说那个义王东征西战的，杀戮太重，估摸着也是个短命鬼，所以呢，我也活不了几年啦。来，丫丫，我以茶代酒，敬你一杯，谢谢你，让我在蝼蚁一般卑微又渺小的一生当中，第一次知道活着的意义。虽然我不知道你能不能痊愈，但是因为你，让我知道，在活着的时候去帮助别人，是一件多么美妙的事情。哎呦，瞧我这个记性，我都已经忘了，你听不见。总之，丫丫，谢谢你，
什么样的人呢？锦觅。南平侯此番怕是蓄谋已久，现在回翼王宫恐有危险，还是先去北岳山庄，那里是我心腹军队驻扎之地，最为安全。之后再从长计议吧。丫丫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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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怎么跟夜露似的，凭空就蒸发了？姑娘庄次缠绵病榻月余，西来姑娘精心照拂。昨夜病已痊愈，因家中有事，请恕在下不告暂别之过。萍水相逢，必经殊途，在下生平不轻言诺，一诺既出，万山无阻。善报凤体，珍重。病一好就连夜遁了，难道连个当面告别的时间都没有吗？又不收你诊金。牡丹，牡丹，丹丹，我多种了些胡萝卜，你要不要吃胡萝卜啊？老胡，你今天是抽哪门子风啊？你是不是嫌活得太久了？想死呀？丹丹，你真是的不解风情。牡丹花下死，做鬼也风流。这个月了，想要做花泥是不是？来人，把他给我押入兔子棚。是。不，让你们，我不进去，我不进去！哎呀！放我出去！让我出去！哎呀！救命啊！张帮主，我错了！让我出去！让我出去啊！张帮主，我错了！哎呀！让我出去！让我出去！放我出去！放我出去啊！哎呀！
哎呀，哎呀，不哭不哭。都怪你！哎呀，你这个老狐狸！你说说，你不在天上戏弄那些仙童仙女，你跑到花间来戏弄老夫我干什么呀？啊！谁让小锦觅和凤娃都不在呢？老夫我呀，实在无聊之至啊！无聊你就来戏弄我呀！长房主你也敢惹？长房，长房，你竟敢这样捉弄长房主，你胆子也太大了！你，哎呀，谁让这花界就你这么一个男的呢？我这红绳不牵给你，牵给谁啊？哎，刚才你没看见那几个兔子张牙舞爪就冲我过来了？你不知道，那兔子刚才它差点剥了我的。过一下。那兔子刚才差点剥了我这层老萝卜皮呀！幸亏我有个武器在身。老胡，这长房主你不敢消遣？哎，那就，连翘。你开什么玩笑？你开什么玩笑？我是连翘的曾祖父的曾祖父。哎呀，这个不行，就开玩笑。哎呀，这齐情，那要先齐，才能有一段刻骨铭心的感情嘛，对不对？我看你呀，牵红线，你把脑子都给牵得结成疙瘩了你。走了。哎呀，小锦觅、凤娃，你们什么时候历劫回来呀？老夫我呀，无聊死了。张姐可是在担心锦觅？唉，不知他在凡间的境况如何？如今他可成了一个手无缚鸡之力的凡人了。张姐不必多虑，倘若他真的在凡间有个什么三长两短，那不就早日结束历劫，早日回来了吗？凡间的人事并不可怕，于他不过是修为而已，只怕对他不利的并非凡人。锦觅与人往日无冤，素日无仇，把他视为眼中钉的也只有天后。天帝特意下旨，不许众仙干预锦觅历劫，这不就是针对天后的？是啊，张姐稍安勿躁。况且那夜神现在也日日看顾着锦觅，所以我想，过不了多少时日，锦觅定会平安归来的。他在我心里总跟个孩子一样，过去唯恐他碰着跌着，总是不敢放手。看来是时候放手，让他自己在外面好好历练历练。拿走了千年血神可是大过，也不知道姑姑他们预备怎么罚我。唉，反正我皮糙肉厚的，见机行事吧。姑姑，强活。圣女回来了。圣女，吃过饭吗？还有剩的吗？我给你下碗鸡蛋面。慢点儿，急什么呀？总是这么不稳当。诶，他是忘了吗？来，给我吧。哦，多谢姑姑。圣女此去罗耶山1月有余，怎么样？有什么收获吗？收获颇多。近日我会理出个条目来，
给小姑娘们授课。我走的这1个月当中，族中可安好啊？好，好得很。那便好，那便好。锦觅，我没告诉他们，这事说出去，指不定族中长老们要怎么发付你呢。后来我想了想，你说的也不无道理，反正翼王也不会长生不老，倒不如把药送给有需要的人。雪深和你，我自然选你。好枪火，我就知道你是我肝胆相照的好姐妹。不过你胆子也太大了，下次可千万别做这种事了。明白了。反正以后也没有千年雪参让我拿了呀。对了，你用千年雪参对的那个人病好了吗？好了。不过本圣女第一次出手，便遇到一个疑难杂症。这书上说3日便可以痊愈，到我这儿整整拖了1个月。我这次最大的感受就是，书上的话不可尽信，还得靠实践出真理呀。走吧。国不可一日无君呐！此番旭凤一去不返，凶多吉少，就该速速的发丧。如今怀屋内忧外患，爹这也是没有办法呀。表哥一定还活着，我要亲自带人去罗岩山找他。天下好男儿万千，你是爹的女儿，何愁找不到一个好夫君呢？又何苦为了一个旭凤这般的执迷不悟啊？爹，你该明白，穗禾此生唯一夙愿便是嫁与表哥为妻，生做他的人，死做他的鬼。我不信老天会如此残忍，将女儿这唯一的夙愿夺走。我一定会找到表哥的，此事万万不可发丧。你，侯爷，见过侯爷，见过郡主。何事如此惊慌？禀报侯爷，翼王他平安归来了。什么？翼王当真平安归来？是的。他现在在何处？此时应该已经回府了。是谁？为何鬼鬼祟祟不肯现身？现身吧！离他远点儿！小子，我劝你不要多管闲事，先除掉这个家伙。
回禀郡主，皇上正在休息。那我进去看看他。皇上吩咐了，没有他的命令，谁也不许打扰。你敢拦我？军令不可违，还请郡主见谅。今日见不到他，我是不会走的。秦东啊，在。你去处理一下。是。让开！郡主，我们借一步说话。还是你办事利索。王上过奖。你是如何将他打发的？王上身体虽已无大恙，但日夜兼程赶路归来，甚是疲惫虚弱，需要休息，实在不便打扰。还请郡主明日再来，王上定会相见。你什么时候学会替本王做主了？秦东知罪。本王打猎的消息，必是有人透露给了梁国。王上可是怀疑有内鬼？好了，既然今日需要休息，便不劳心这些事儿了。明儿再说吧，下去吧。臣告退。伤竟然也恢复了大半。皇上，若朝中真有人将您打猎的消息透露给梁国，此事非同小可。请将此事交给臣去调查，臣定会尽快抓出这个内鬼。有劳南平侯费心了。是。皇上。
看来您的身体还是很虚弱，城中御医医术有限，不如将圣医族的圣女请进城来，为王上诊看。圣女，锦觅，绝不能将她牵扯进来。本王已经好多了，不必这般大费周章。王上，你乃怀吾之本，绝不可掉以轻心呐。况且圣医族的使命就是确保王上健康安泰，此时招圣女进城，再合适不过了。王上，臣以为南平侯所言甚是，还望王上尽快招圣医族圣女前来，替王上好好调理一番。臣也以为此举甚妥。南平侯的动作倒是快啊，才说要将圣女请来，便已经问我要了诏书，派人去请了。秦董，挑几个精英心腹，暗中跟着南平侯的人，务必保证圣女的安全。我去保护圣女？你亲自去，我才放心嘛。如若已有人对王上起了杀心，属下实在放心不下。无妨，本王自有打算。属下这就去准备。表哥，今日身体可好些了？好多了。昨日听秦童说你的身体还十分虚弱，我便向府上的药师讨教了一番，选了最好的材料，亲自熬了一盅汤药，可以缓解表哥的虚弱疲倦。你有心了。表哥，你可知道这段日子我有多担心你？汤药留下吧，今日堂上议事，耗费了些精力，我想休息了。来人，把汤药收下。可是，你何时会回头看一看我这一片真心？替我尝尝山葡萄，看起来很甜的样子啊。好酸！骗子，你个骗子！哎，你快过来！事儿啊？你看，出什么事儿了？对呀，出什么了？不知道啊。怎么回事啊？我什么也没说，是不是昨天我们偷偷去放风筝，被姑姑知晓了？我也不知道。圣女，可知为何要来圣女殿？锦觅愚钝，还请姑姑指点。我问你，雪深去哪儿了？这雪深怎么会不见了？若不是都城的人来查问，我们与众位长老将药房清点检查了一遍，也不知道何时才能发现雪深不见了。这雪深向来是由你保管，如今怎么会不知去向呢？这个嘛，糟了，没想到这么快就被逮到了。圣女，雪深到底在哪儿？姑姑，不死乾坤丹已经炼成了。什么？不过丹药被我给吃了，因为我唯恐出半点差池，所以锦觅带翼王尝下这个丹药，来做试验。这么重要的东西，你居然吃了！姑姑，锦觅事先没有跟姑姑还有各位长老商榷，擅自做主，
还望姑姑责罚。你岂会不知雪参千年不遇？没有万全的把握，怎能轻易加入药引？姑姑，是羌活前日身体不适，便擅自拿了圣女的丹药。本来还以为是普通的丹丸，谁知竟是不死乾坤丹。你不是姑姑，跟羌活无关。他想带我受过，此事都是几名一人所为，几名愿意承担一切后果。不是的，是羌活的过失。不是的，是我，是我，不是羌活。你不必袒护我，姑姑。参见圣女，参见姑姑。翼王下了诏书，差人来请圣女。完了完了，这个多命贵不会让我去殉葬吧？听说翼王最近身体抱恙，邀请圣医族圣女前去医治调理。翼王身体抱恙，锦觅，翼王若是有个闪失，你可如何是好啊？姑姑，不如先让锦觅去为翼王医治，若锦觅身体无碍，说明丹药已经炼成，到时候锦觅会再寻一颗雪参，将不死乾坤丹炼成。姑姑您放心吧，锦觅定会以历代圣女为榜样，牢记圣医族的族规族训，不会辜负姑姑还有各位长老的教诲的。事到如今，再纠缠对错也是枉然。你去看一下翼王现下的身体如何再说吧。是，锦觅先去接诏书。翼王，你可千万不能有事儿啊！姑姑，此去不知归期，若届时有万一，下一任圣女由姑姑定夺。不必担心族中之事，姑姑都会处理好的。北苑山庄规矩多，比不得在圣医族自在。你一定要处处小心，千万不可逾矩，亦不能忘本，要时刻谨记你作为圣女的职责。是，锦觅会谨记姑姑的教诲的。羌活，照顾好圣女，随时回禀翼王的身体状况。姑姑放心。各位长老，姑姑多保重。姑姑，乾坤丹确实为锦觅所食，若到时只有羌活一人归来，请姑姑莫要怪罪他。不错嘛，羌活，这次我们两个配合的还是很默契的。圣女真是越发大胆了，竟敢和姑姑撒谎，我也是不知死活。羌活，你看，那个看起来好好吃啊！停车！包子，热乎的包子。哎，看看吧。我要这个，还有这个。啊，好，我给你们包起来啊。都买了，够吗？啊，够了，够了。谢谢。谢谢啊，走好。慢点，慢点。好点。锦觅，这个从未见过，看起来好好吃啊。好吃的。既然你觉得好吃，那就全买下来。好吃吗？嗯。来，姑娘，你尝尝。也尝尝。面纱。哎，姑娘是个孤儿吧？在下从来不轻易给人算命，只选有缘人。
我看二位一定是从小到大的至交好友，有着过命的交情，而且啊，还身负重任。哎呀，此番怕是要有一劫啊！这位先生，你说的是什么劫呀？天机不可道破呀！姑娘本是仙女下凡，还真像。过去从未有男子见过我的真容，这画像却与我如此相像，难道他真的是世外高人？而且姑娘此番下凡来是为寻找一挚爱男子。男子，那可就不准了。我们少女从不谈婚论嫁。那男子是谁啊？此男名曰颜佑。颜佑。这个上面写的都是什么呀？10男10女。这个就是我的那些鉴赏批注啊，以作备忘。6界美人图谱。哎，怎么了？快去！你什么人？在下只是一介潦倒的算命先生。看这二位官爷的面相，可是马上要倒霉了，要小心脚下。姑娘，请上车。走吧。走。哎，姑娘，我还没算完呢，你去哪儿啊？这位官爷，这位姑娘要去哪儿，恕在下无可奉告。今日公务在身，可惜没办法向先生请教。不过，明日我等在北院山庄办事，先生可否前来一叙，为我们算上一卦，定有重谢。是，好说好说。快走，走。什么地方？这里啊是留香居，这是城中最好的茶楼。姑娘一路辛苦，去里面喝杯茶休息片刻，再入府也不迟。姑娘请。侯爷请。这位，想必就是圣衣族的圣女吧？这位是南平侯。侯爷什么来头？拜见南平侯。坐吧。本侯今日亲自来见你，就是因为非常担心翼王的身体，这事关怀吾的社稷呀，所以想与圣女仔细的商议商议，如何调理翼王的身体，使他能够健康长久的为怀吾百姓造福，保怀吾国土兴盛。南平侯请放心，翼王的身体乃是我们圣衣族全族人心之所系，也是我的职责所在，我一定会竭尽所能来医治好翼王的。圣女真是有心了，不过
我有些具体事宜，想与圣女单独商议一下。两位请。那好。方才那个南平侯都跟你说了些什么呀？翼王的状况，我希望圣女能随时报与我。我要知道他的病到底重不重。我知道圣医族一生的使命就是效忠翼王，可你该想想清楚，是翼王他一条命重要，还是你们圣医族合族100十条性命重要？按照你们圣医族的族规，如若翼王身死，圣女是要去殉葬的。不过嘛，如若你按照本侯说的去做，我不但能保住你的一条性命，还能保圣医族合族上下平安。哎，你怎么都傻了？该不会是那个翼王真的病入膏肓，无药可救了吧？没有，侯爷就是让我多多留意翼王的身体，为他调理罢了。啊，那便好。这一路进城倒算是太平，只不过进城之后，突然间冒出了一个算命先生，很是神秘。随后南平侯的人又将圣女接进了留香居饮茶休息，因人多眼杂，我不方便跟着，是以未进留香居。随后南平侯的人又将圣女送回了驿站休息。算命先生，那你一并去查查。是，那留香居那边，先查这个算命先生吧。留香居里的事儿不用查，我也能猜到几分。是。他是把整个圣医族都搬来了吗？金密，在朝局稳定之前，我本不想让你来此涉险，但你既已来了，我便无论如何都会在这乱局之中保你平安。唉，看来这翼王并不如我们所想这般病入膏肓。这都进府1日了，他也不急着宣你去看病。不过，他给我们送的这些食物倒甚是美味，都是我爱吃的。哎，有一件事说起来真奇怪。我刚刚听那些侍女们说，这北苑山庄一个妃子也没有，可自古帝王不都有个3宫6院吗？而且我听说这翼王英姿无双，容颜绝世，城中倾慕他的姑娘们数不胜数。可是这府上又一个妃子也没有。金密，你说这是为什么呀？那只有一种可能。什么可能？强活，你可知道你的名字是为何意？辛温，气雄而散，发表力强，主散太阳经风邪及寒湿之邪，有散寒驱风、胜湿止痛之功。故外感风寒，头痛无汗，有印寒湿痹、风水浮肿、疮疡肿毒皆可用之。没了？没了。要我说，你还真是读书不会抓重点，习术不精，怪不得你这些年一点进步都没有呢。那还有什么呀？羌活的主要功效是温肾助阳、纳气、止泻，用于阳。总之，与男性隐疾有关。
哎，算了，你自己慢慢领悟吧。圣女，王上宣您过去看病，青铜大人已经在门外候着了。圣衣族圣女给翼王请安。坐吧。谢翼王。还请王上把手伸出来，臣好为王上诊脉。观这脉象，不浮不沉，节律均匀，从容和缓，流利有力，没毛病啊。可诊出什么没有啊？王上这几日可有觉得何处不适？心、肝都感到不适，而且常常头晕眼花，食欲不振，睡眠不深。不对，这些症状说不定是翼王说出来故意混淆视听的。莫非他真的有那方面的隐疾？王上实在无需挂虑忌惮。臣虽然是位女子，但首先是为医者，其次才是女子，而自古便有医者无性别之说，所以王上大可不必避讳。舔言说句大不惭的话，臣在此方面剑术颇丰，精于钻研，恐怕这世上无出其右者，是以臣建议王上可以试一试羌活这味药材。羌活？正是，此药除了可以散寒、祛风、除湿，还可以治疗王上的阳。还可以治疗王上的肾虚。你在此方面剑术颇丰，精于钻研，这是你一个女孩子该说的话吗？王上实在无需多虑，圣衣族本就是为王上的安康而存在。若王上可以安康的话，臣便是殚精竭虑也在所不辞。你想多了，你在此番是无用武之地了。本王好得很呢。你可知今日本王为何选你过来吗？臣不知。这不是我和丫丫的手谈吗？怎么会落到翼王的手里？王上，这些你可认得？认得。可有想说的？王上，臣罪该万死。你有何罪啊？臣为了救臣的一个身受重伤的朋友，便把不死乾坤丹的药引雪参给他吃了。但是臣当时真的不知道他是王上的敌人。臣把他救治之后，他便不辞而别，所以臣并不知道他身在何处。敌人？那你可曾后悔救了他？从未。所谓医者仁心，是为行医者，路遇病危之人，怎能见死不救呢？就如江湖上的侠士，路见不平，
自会拔刀相助。是以，臣救了丫丫，全出于本能，臣绝无半点后悔。王上，如果您今日想赐臣死罪，臣绝无怨言。但圣衣族何族上下并不知此事，还请王上莫降罪于他们。王上，若您真的要处死臣，能不能一刀给个痛快，这样便是最好的。你当真愿意为了丫丫去死吗？迟早一死，只求王上不要怪罪圣衣族的人。殿下，你要出门吗？况洛，我要出去一趟，你看好玄机宫。是。行了，起来吧。臣不敢。那你把头抬起来，看看我是谁呀？王上面相龙威叶汉，有鹤字之威，颜颜若孤松之独立，巍峨如玉山之江邦。王上有着让臣不敢直视之凌冽光芒，朽木不可雕也。来，你看看。臣不敢。我是谁？臣不敢。我是丫丫。吓死我了！哎，你能说话了？你能听到我说话了？那你怎么不去当土匪？你怎么跑到这儿了？你穿成这样吧，还确实挺像王上的。你不会真的是王上吧？王上，我臣知罪，臣知罪。王上，您不会杀了臣吧？我何时说过要杀你啊？这大约就是传说中的伊因祸得福了吧？丫丫走的时候说会报恩的，如今她叫我来，该不会是要报恩吧？报恩就报恩嘛，王家排场就是不一样，铺垫还这么长。皇上，有战报到了。圣女已诊断完毕，你随我去书房吧。是。没想到丫丫竟是义王，看来我这条小命算是保住了。可是我还未诊出义王的病情呢，南平侯那边该如何交代？那给义王下毒的又是何人呢？长方主，锦觅在凡间历劫，夜神怎么此时来我花界？我不放心锦觅独自在凡间历劫，想去看看，特来向水神说一声。夜神倒是有心了。锦觅这孩子命运多舛，敢问夜神殿下可是真心待他，全无杂念？自是真心，长方主全然不必多疑。但凡付之真情，皆盼得彼方回报以对等之情。如若锦觅乃一方贫瘠寸土，不论播什么种，施什么肥，不论怎么悉心浇灌，皆开不出一朵花穗予以回报。与他贪亲，就好比石沉大海，杳无音讯。如此耗时费神，夜神可惧？这有何所惧？如果说时间注定是用来浪费的，那么我只愿与他蹉跎此生。
只是长坊主对锦觅缘何有此悲观一说？锦觅本性良善，只是自幼便生得凉薄寡情，无一人可入他眼，更莫说入他心间。小神倒是认为，京城所至，今时为开。如此，那便希望夜神殿下如愿以偿了。夜神似乎有心事。我知道，此番锦觅历劫，乃是天命。但是我终究有些放心不下。我想，你想下凡？是。私自下凡，有违天规。为了蜜儿，纵使违了天规又如何？润玉告辞，下次再来陪先生下棋。等等，万事小心。先生放心。原来丫丫就是翼王，翼王就是丫丫，世事难料啊。不过这上面批注的字，怎么跟丫丫写的一模一样？难不成这个丫丫居然骗我？我就说嘛，我配的这药方3日内肯定能够康复，居然骗我假装听不到，还把我说的全都写了下来，这不诚心让我出丑吗？罢了罢了，大人不计小人过，只要丫丫能够平安无事，就是最好的结果了。大神仙，大神仙，求求您显显灵吧，显显灵吧，保佑丫丫，保佑翼王身体健康，万寿无疆，这样我也好晚点陪他一起下黄泉路。保佑了，保佑了，保佑了。锦觅姑娘别怕，大神仙真的显灵了！大神仙，我不是在做梦吧？我真的不是在做梦，我从小就梦到你，我跟别人说啊，他们都不相信，没想到我今天真的看到神仙了，我真的看到你了。从前我只得以元神在梦中陪伴你，如今我若再不现身，只怕我再也留不住你了。此时此刻并非梦境，我之前在梦里看到你，你从来不言语。你是药王孙真人，感我勤学勉励，遂下凡显圣鼓励我的。非也。那您是哪路神仙啊？在下不过是个放路的散仙。那你的路呢？路没带，就带了一个人。放路的好歹是神仙，为我这一介凡人显灵，已是难为大神仙了，我却还揭别人的短。唉，真是哪壶不开提哪壶。他一定觉得有失颜面。哈哈哈！锦觅以为大神仙这个职务甚有前途。这个话本里讲了，当年齐天大圣孙悟空也是从碧玉马温这样畜牧行业当中脱颖而出的，后来西天取经，何其风光啊！佛祖还给他奉了一个斗战胜佛的名号。还有那个八仙张果老儿，他成仙前还是放驴的呢，后来不是光耀体面的很。是以锦觅认为大神仙的前途不可限量。
一模一样？什么一模一样？我跟谁一模一样？一位朋友和锦觅姑娘说过一样的话。我竟然有幸跟大神仙的朋友说过一样的话。那您的那位朋友也是神仙吗？正是。嘿，没想到我还真的有几分仙缘呢。缘分匪浅呢。锦觅姑娘，以后唤我润玉便好。可以吗？嗯。润玉仙。那日救我之人的气息，竟将我引来了这里，是巧合还是什么？你究竟是谁？为什么要用灵力救我？又为什么潜入北岳山庄？站住！灭灵剑！你可是我曾经相识的一位故人。身为魔界的公主，看到灭灵剑，不是应该一心只想着杀了我，何必分长问短？原来竟没发现，我们魔界的天穹竟是这般浩大。不愿人事与非，怎料事与愿违。心中这是什么？今天是公主的生辰，我看王府上下都堆满了贺礼，我希望公主不要嫌弃我这份寒酸的礼物。6界各处送来的贺礼，每年都是那些花样，早就腻了。我是顾及父王的面子，走个过场罢了。若是不能叫我满意的话，就罚你把我库房中的东西统统搬到你那儿去，免得白白占了我的地方。但求公主不要嫌弃就好。这是什么宝贝啊？有何特别之处？这是我去凡间的远江之地寻回的一块至纯黄铜片。原来你不见了3个月，就是去寻此物啊？我观察过公主的兵器，你的魔骨鞭不像其他的刀剑那样比较容易镶上物品，所以我便寻回这块黄铜片，将来刻上公主的名字，刚好可以镶得上。你怎么知道我羡慕炫兽的剑穗啊？既然这样，我们赶紧刻字吧。公主且慢，倘若用法术，那跟普通的那些贺礼又有什么差别呢？这是什么意思啊？惊天动雷，我们一起刻上的名字，一起消磨的时光，即便过了千年万年都不会消失。
会成为我们之间永远抹不掉的回忆。这才是我要送给你的贺礼。算你有心，我会永远带着这个礼物的。哎，是你的声音，木子。公主，你认错人了。那你可敢以真面目示人？你我并非同路之人，不必相见。那你为什么带着灭灵剑？又为什么闯入北岳山庄？可是冲着旭凤，你可知让他神元俱灭的后果？木子，我知道是你，你刚才的招式和从前一模一样。公主还是照顾好自己吧。木子，木子，你出来！木子，你给我出来！你出来见我一面！你为何装作不认识我？怎么会这样？怎么会？你把我的回忆还给我！我死了！还给叫我来这儿干嘛？你送我一份让我如此中意的贺礼，我自然也应该回礼一份啊。你看，心。现在，我把我的心送给你，你可要妥善保管。好。我答应你，我会把它带到离我心最近的地方，直到生命的最后一刻，好吗？对不起，我食言了。皇上今日又有何不适？胸闷、气短，观这脉象，气息平稳得很呀。可诊出什么没有？若是王上胸闷气短，臣这就为王上调一副滋补之药，补补心肺，保准王上喝完以后便可以呼吸顺畅。本王今日不但胸闷气短，还头痛欲裂。怎么又为难我？这脉象没问题啊。
可诊出什么没有啊？皇上连日来劳心国事，忧虑过度。这样，我为王上开一副安神之药，保证可以缓解王上的头疼之急。哎，本王今日不但胸闷气短，头痛欲裂，还食不知味，寝不能眠呢。为何日日都要过出难题啊？这脉象明明好得很啊！可诊出什么没有？不知王上这种症状起于何时，持续多久了？不见你时，一直如此；见到你，会慢慢缓解一些。本王听闻圣医族的医术，天下无人能出其右。你身为圣医族的圣女，进府数日，还未诊断出本王是什么病症，成天拿些无用的汤药来敷衍本王，你不觉得汗颜吗？恕臣愚笨，请王上再给臣一段时日，臣定能治好王上的顽疾。这一王可别是害了相思症了吧？怎么可能啊？这一王连我长什么样都没有见过呢。要是相思症，他也是相思别人的。哎，对呀，你说这一王会不会就是因为思虑旁人，害了相思症？我就说你学医不精吧，我就问你，这哪本医书上提过相思症？去，赶紧给我找书去。要是治不好一王，我们都得被连累的。知道了，快去。相思症。听说这几日王上总是隔三差五就要召见那个什么圣医族的圣女，在寝室一待便是许久。从前穗禾郡主来了，王上总是2句话就给她打发了。看来王上对这个圣女很是不同呢。可不是嘛，王上对那圣女可真是用心。你看近来进贡的新鲜水果，每日都往圣女那儿送。莫不是王上对那圣女？哎，嘘，这是北苑山庄，有些话呀不要乱说。走了。圣女，这是南平侯让我带过来的，希望圣女能好好回答上面的问题。5日后此时，我会来取走圣女的回信。想什么呢？想回是你啊？没想什么。锦觅，你观一王的脉象，可有性命之忧？既然如此，为何我们不早早回去呢？王上虽然没有性命之忧，可是身体不适却是事实啊。我们既然来了，怎么可以无功而返呢？如果诊断不出他的症状，岂不是给我们圣医族蒙羞？再说了，如果他不调养好的话，早晚还是我去给他陪葬啊。你说我说的是吧？你说表哥常常召那圣女去寝殿，一待便是许久。府里的人都说王上对那侍女很是上心，很是不同呢。表哥近日身体抱恙，圣医族医女的医术在天下数一数二。那圣女专心替表哥诊治，
在他那待的时间久也无妨。你莫要跟他们瞎猜。是。对了，你可知那圣女的名讳？好像是叫锦觅。锦觅。看来王上这2日胃口倒是不错。是啊，不过此事可不能让圣女知道，否则这场戏就白演了。说起圣女，这2日派人送过去的饭菜，她一口都没动。可是不可口啊。据圣女的侍女说，圣女她病了，今日王上的传召，恐怕也来不了了。怎么不早说？那日风大，让你别在院中坐那么久，你偏不听。这下好了吧？来，快把药吃了，赶紧好起来。圣医族医女羌活怎么病了？回忆我，圣女只是感染了风寒，吃了药休息2日便好，并无大碍。这都已经有2日了，怎么还不见好？不都是圣医族的人吗？怎么这点小病都看不好？这个医王怎么发这么大脾气？难道是气我不能去给他看病吗？可是他今日精神头倒是好得很啊。退下。是。王上，臣的不必了，我允许你以后不用向本王请安了。帅气无两，温柔无限，未来的医王后真是好福气啊！我自己来就好。本王的葡萄都是甜的。旭凤，从小到大我都让着你，可锦觅，我不会让。锦觅，不知这圣女到底是何方神圣？你是何人？属下参见随和公主。公主。属下是奉天后之命来开启公主的仙家记忆。什么仙家记忆？你到底在胡言乱语些什么？得罪了。你别过来！别过来！你可知道我表哥是什么人？狂徒，看我不杀了你！
这应该就是干娘说的灭灵剑了吧？此人到底是何方神圣，竟如此不好对付？枪火，你怎么这么早就起来？皇上，圣女的风寒可见好啊，本王还等着你给我治病呢。臣已痊愈。劳烦王上惦念了。王上，您近来可还有胸闷气短、头疼欲裂等不适症状吗？要不你再给本王诊一诊吧。笑得这么春风和煦，看来今天心情不错嘛。昨日他来时步履生风，面色红润。此刻气息均匀，神采奕奕，实在不像他口中说的那般虚弱。臣愚钝，王上这个脉象有力平稳得很。我之前说的胸闷气短、头痛欲裂，实质无谓寝不能寐，虽然夸张了一些，但这些症状确实在我的身上出现过。你身为圣医族的圣女，却不知是何症状。王上，臣……你经验不足，这不能怪你。本王这病，寻常医书上也不会记载的。王上，依臣所见，您这脉象乃是相思之疾。你可看明白了？是，看来那个姑娘才是王上的良药。本王且问你啊，你是希望本王病着，还是安康呢？王上，您这句话是何意？臣当然希望王上身体安康，万寿无疆啊！来来来，现磨的芝麻糊，香喷。枪火不知王上驾到，失礼了。枪火？这名字怎么听着那么熟悉啊？臣建议王上可以试一试羌活这味药材。羌活？正是，此药除了可以散寒、祛风、除湿，还可以治疗王上的还可以治疗王上的肾虚。对了，过几日便是上元灯节，
我想问你喜欢什么样的花灯？凤凰灯吧。不辞。幽冥之怒！公主，蟒川怨气聚集，神魔积聚，公主先走。父子，你不要再强撑了，你会变法师的。父子。公主，快走！父子，那时候究竟发生什么？你为何不愿意与我相认？自从来到了这儿，我看你就心事重重、愁眉苦脸的。怎么了？没什么，有可能水土不服吧。我看到翼王神清气爽的，如何看都不像个带病之人。不如我们回圣医族吧。我们圣医一族的使命，便是保证翼王身体安康。如今翼王自己都没有说自己痊愈，我们怎么能擅自离开呢？是不能，还是不想？我是圣女，自然由我来承担。圣女，你记得便好。你今日是怎么了？没事。
平侯，该选谁呢？圣女那边有什么消息吗？禀侯爷，一直没什么动静。看来他是不知道本侯的手段呢。哼，该给他施施压了。事吧？有没有伤到哪里？我没事，多谢润玉仙。好险！要不是润玉仙及时现身，我这条小命刚才就交代在那儿了。你可是得罪了什么人？啊，我从小到大接触的人都没有多少，更别提得罪什么人了。会不会是南平侯？可是他前脚才来信相逼，后脚就灭我口，未免不合常理啊！你之前透着古怪，绝非凡人的武器。看来，别担心，此事就交给我吧。哇，好漂亮的一片鱼鳞啊！这是龙鳞。龙鳞。送给你。若锦迷姑娘要找我，便挥出幻龙咒。幻龙咒？嗯。多谢润玉仙。好香啊！这个香味有点像龙涎香，不过比龙涎香还要香，清冽甘甜，跟润玉仙身上的味道一模一样。不知道可不可以拿来做药引呢？只有这一片，若是入药，倒是可惜了。我开玩笑的。润玉仙把这么贵重的东西给我，我自然要好好保存，好好保存啊。曾经有一位仙子答应和我夜赏昙花，可是后来却因为种种原因未能成行。10日之后，此花会再开，不知可否请锦觅姑娘与我共赏此花？
又是救命之恩，又是馈赠龙鳞，又是赏花邀约的。润玉仙如此盛情，倒是叫锦觅有点难以为情了。若锦觅姑娘能欣然接受，那润玉便心满意足了。你我非亲非故，我岂能舔言生受呢？虽然我身无长物，但润玉仙有什么愿望的话，不妨相告，我一定会尽我所能。那不知姑娘可会酿酒啊？酿酒？我有一位故人常说：“赏花共佳酿，此间乐，不思蜀。”好说，好说，包在我身上。看来你的这位故友还蛮有情趣的嘛。今夜不见大殿不兴，长夜失辉，好生无聊。大殿，仙子请坐。偌大天界，能知道润玉不在的，也只有仙子了。仙子营夜下凡，怕不只是跟润玉坐禅论道这么简单吧？大殿下面前不敢说暗话。此次锦觅仙子历劫，天帝陛下下严令众仙家不得干预。殿下这次可是有些逾越了。父帝派仙子看顾锦觅，可就在刚才，锦觅却险遭毒手。想必仙子也透过观尘镜看出那凶手绝非肉骨凡胎。不知这看护不力之责，仙子担得起担不起？本来父帝之命，润玉焉敢有违？仙子亦有仙子的难处，润玉不欲深究，只是树欲静而风不止。润玉本想息事宁人，有人却偏偏意图不轨。说到底，锦觅毕竟是本神的未婚妻，她若真遭遇不测，纵使本神人微言轻，也绝不会坐视不理。就算闹上九霄云殿，润玉也无所畏惧。殿下言重了，没有谁敢害殿下的天妃，何况天地亲命，元姬自当尽心。那就多承贵言，最好如此了。最后再提醒仙子一句，锦觅除了是本神未婚妻之外，她还是鲜花神和水神之女，就连天帝陛下也对她另眼相待。此番历劫说破天，不过是为了破格晋封锦觅为花神，虚应故事罢了。若未来花神真有个万一，天帝必定从严追究。仙子以为，最后这口锅会由谁来背？到那个时候，又有谁能够站出来，确保仙子清泰无虞？仙子聪慧，哪只眼该睁，哪只眼该闭，想必仙子早已惩处在胸。天色不早，仙子请便。就在前面啊，不远了啊。爹爹，郡主万福。穗儿来了。好。你们先下去吧。是。爹。你看，爹与那个副相，哪个更有气度啊？自然是爹，副相如何比得上爹？那比王上如何呀？爹年轻时冠绝怀吴，那时候表哥还没有出世呢。无论何时，在穗禾心中，爹永远是这世上
最好的爹，气宇轩昂，风度翩翩。你呀，好甜的嘴哟！你如此的聪慧可信，将来不知道哪个有福的小子娶了你，爹只怕是要羡慕嫉妒而死喽。爹，你又来了！偌大的怀吾，能甘愿让我洗手做羹汤的，还能有谁？爹爹，难道要妒忌表哥不成？3句话不离表哥，果然是女生外向啊！你这个女儿啊，我算是替王上养喽。爹说什么呢？女儿不嫁了还不成吗？哎，侯爷，这是郡主为您熬的金丝雪燕。哦，既然爹觉得女生外向，那女儿亲手炖的金丝雪燕，爹爹还是别喝了。哎，女儿孝敬的，谁也不许跟我抢。慢些，慢些，又忘了养生之道了。味道如何？好，爱女精心所调，岂能不好啊？人间之味，不过于此啊！昨天说好了是辰时夜市，这都午时了。王上一贯守时，莫非正如坊间传闻那样，王上得了什么隐疾？那都是些捕风捉影的无稽之谈，不必多虑。侯爷，王上在罗叶山狩猎期间，是不是遇到了什么意外？我听说有一支梁国伏兵。促下，你我为人臣子，只要鞠躬尽瘁，忠于王室罢了。外边乱，底下乱，都不打紧。我等可不能乱呐！快请圣医族圣女。是。秦将军，王上怎么了？王上身体违和，2位大人请回吧。相爷且慢，让开。王上，王上，副相南平侯可有事要奏？王上身体欠安，臣等甚是担忧。今日我感风寒，小病而已，无妨。边境可有急报？两国主力已悉数撤回。王上放心，有副相坐镇裁决军务机要，王上可高枕无忧。臣等亦当倾力相助。得2位股肱之臣，本王夫复何求啊？皇上，圣女到了。宣。2位爱卿，还有事说吗？王上安心将养，臣等告退。相爷留步。皇上不过是偶感微恙，何时轮到老夫坐镇裁决军务了？侯爷，你这欲加之罪，老夫可招架不住。相爷言重了。皇上抱恙，相爷总理国政，代为裁决国事，理所应当。相爷，适才是老夫一时眼花吗？似乎看到王上卡血。相爷以为，王上卡血，老夫也看见了。侯爷的意思是，王上并非风寒，而是另有沉疴。这恐怕是王上早年征战，风餐露宿，积劳成疾，落下的病根吧。当然，
具体形势还有赖于圣女的诊断。皇上戎马半生，这1、2年又埋头政务，无暇纳妃，膝下犹虚啊！我等屡屡上书，皇上就是不肯理我们。一旦圣公不遇，这江山要托付何人啊？是啊，邦家不幸，先王大行刑狱，皇上的骨肉至亲尽皆伏诛受戮，如今连个入继之嗣也都找不出来了。唉，侯爷，请。哦，不敢，相爷请。你慢点儿。你去安排，明日郡主入内给王上请安，让郡主谈谈虚实。是。今日誉王抱兵罢朝，这个消息你要秘密的给我散播出去。啊，记住，在郡主入内之前，不要让他知道这个消息，免得他关心生乱，动摇判断。属下明白。是他的气息。木慈，我知道是你。你为什么不肯承认你是木慈？为什么救了我，你又不愿意见我？连你送给我唯一的礼物都要带走。既然你如此想要与我划清界限，那好。我现在就把这条命还给你。从此以后，我们两不相欠。知道你是在乎我的。就算你不愿意摘下面具，我也知道是你。公主不应该用自己的性命作为赌注。我若不拿我的性命做赌注，你肯出来见我吗？可见是我赌赢了。你赶紧回去吧，追杀你的人一次不成，势必会卷土重来。小心自己的安全。木慈，要走可以，把我的黄铜片给我。你为什么就是不肯承认你是木慈？你知不知道我有多想再见到你？公主说的那个木慈已经死了。
所有人都说你死了，可是我不信。我知道你一定还活着，你一定会回来找我的。看来我跟公主对活着的定义不太一样。究竟那时候发生了什么事情？为什么忘川出现幽冥之怒之后，你便失去了踪影？木子，那时候到底发生了什么？魔尊，魔尊，魔尊殿下，魔尊殿下，魔尊，这个木刺1000年前被刘英在一场狩猎中误杀。卞成王见他孤苦无依，便带回府中抚养。自幼和2位世子刘英一起修习法术，从未见什么异常。可今日幽冥之怒无故现世，此乃大不祥之兆。此人可以将幽冥之怒轻易化解，眼睛又呈黑铜之相，只有灭灵族至纯的血脉，成年后才会有此异象。可我当年的确已将灭灵族全族剿灭了。真没想到，这灭灵一族还留有余孽。灭灵一族当年生出叛乱之心，企图颠覆我们魔界。还好魔尊英明果断，才避免了一场祸端。斩草要除根，此人绝不能留。魔尊殿下，我不是异类，求您放我出去吧。你不是异类，你在忘川河畔伤刘英之时，魔界上下有目共睹，你还敢狡辩？我杀了刘英公主，那刘英公主伤得严重吗？魔尊，如此祸患，万万不可掉以轻心，倒不如即刻将她封印，丢入鱼渊。我杀了公主，我杀了公主，我杀了公主。好吧，这件事就交给你来办，记住，千万不要再生事端。是。你只需要记住，在这个世上，已经没有木刺这个人了。我知道你受了很多苦，木刺，
你跟我回魔界吧，我们像往日一样，一起练武，一起。木慈，你不要走，你不要离开我，好不好？其疾如风，其徐如林，侵略如火，不动如山，难知如阴，动如雷霆。有长进啊！那是自然，表哥不在的日子。穗禾可是勤习兵法呢。我听秦东说了，你把我书房的五经七书全都拿走了。我记得你原来不喜欢舞刀弄枪的。年少时看不懂，隔几年再来看，倒一发不可收拾了。兵法如同事情，须对局势人心动若观火。所谓兵无常势，水无常形，深谋远虑者胜。难怪表哥一向手不释卷。亏你开悟的晚啊，不然我这战神的名号就要给了我们怀吴的飞凤将军了。表哥又在取笑穗禾了。穗禾一介女流，何敢谈军国大事？不过是受着表哥的熏陶，略知一二罢了。可叹穗禾非男儿身，否则定要在表哥帐下任马前卒，排头兵。王上，您该进药了。见过王上，这两位是圣医族锦觅、羌活。见过郡主，郡主万福。你们便是大名鼎鼎的圣医族医女。郡主谬赞，本族一向避居尘世，何敢担当大名鼎鼎4字？你们不在尘世，这世间的传闻才广了。久闻圣医族一向行迹隐秘，规矩凌厉，今日一见，果然非同凡响。不过二位为何以纱覆面？以纱覆面乃是本族100年之传统。本族医女自幼便开始佩戴面纱，面见王上亦是如此。我不是君王，不若给我瞧瞧。看来我是没这个资格。不是，臣等面貌鄙陋，有碍贵人观瞻。你这么说，本郡主倒更是好奇了。他们族规严厉，不要强人所难嘛。圣医族不是一向忠于王室吗？表哥不如下一道旨，废了他们这陋习。人人都以纱覆面，谁知哪日混入个奸细刺客，要对表哥不利。表哥，你没事吧？表哥，表哥，表哥，表哥。王上怎么样了？我刚刚来的路上就听到王上抱恙的消息，方才看他好端端的在练剑，我还当是谣言，如今看来，竟是真的。郡主啊，王上如今是肾阳血衰，以致6阳不举啊。不是咳吗？怎会肾阳还不举？这冰冻3尺，非一日之寒啊！王上常年积劳成疾，如今这身子亏空得很啊！王上现在除了肾阳血衰之外，还伴随着5劳7伤，
是以常常虚劳、咳嗽、痰中带血。这乍一看吧，病出在手太阴、肺经，实则在于足少阴、肾经。可否医治？病入膏肓，能拖一天是一天吧。但是郡主请放心，臣一定会尽心医治的。皇上，郡主，我族圣女医术高超，定会全力救治王上的。看情形，王上一时半会儿也醒不过来，您在这干着急，熬坏了身子，未免不值当。要不，您先回去歇着。王上一旦苏醒，我们立刻向您通报。那就拜托圣女了。郡主放心吧。臣等会尽力而为。羌活，送送郡主。是。郡主，请。王上若是有起色，务必第一个通知我。这是一定的，郡主请放心。真是一往情深啊。本王演技如何呀？南平侯已经差人给你送信了，对吗？王上是怎么知道的？如今怀吾内忧外患，边疆不定，朝局不稳，百姓陷入战乱之中，性命堪忧，更别提安居乐业了。可有人却野心勃勃，为了自己的权利和欲望，一心想除掉我，趁乱上位。然而锄奸也并非一朝一夕之事，其中的艰辛利弊，一言难尽啊。你出来时，我确实对你存了些疑虑，我怕你当真站到了南平侯一边。但如今你迟迟未给南平侯回信，我便知道，你心里还是向着我的，对吧？圣医族誓死效忠一王，圣女更不敢有辱使命。那就告诉南平侯，我已病入膏肓，无力回天。这是为何？这样才能让他麻痹大意，现出原形，我好趁他不备，予以反击。是以我需要你的全力配合。至于我得了什么重症，就需要你花点心思了。简直是炉火纯青，演的一出好戏。臣心悦诚服，五体投地，顶礼膜拜。少来酸我，我们面对的可是南平侯副相之僚，这些老油子身居庙堂数十载，若是把他们打发到戏台上，个个都是绝世名伶，我们得打起12分的精神来。是。都是你干的好事儿，你把本王渲染成了肾亏、无法人道的一介病妇，你叫本王以后出去怎么见人呢？这不都是王上的意思吗？什么？这是什么呀？羌活看得懂，按方拿药就行。这七情散完全可以达到王上想要的效果，只是人禀七情，应无私感，感悟淫志，莫非自然。此药可逆转经脉，强行夺走人的情志，所以不能长期服用。如果非要服用的话，切忌狂喜、狂悲，最好佐以这金匮肾气丸一同服用，以减缓药性反噬。好，你来安排。那南平侯诡诈多疑，他必不肯轻易相信，2、3日内定会派穗禾前来探我虚实。到时候你配合本王，在穗禾面前演出戏。皇上，你们每天这样算计来算计去的，累不累啊？臣只是个大夫，不是戏子。本王尚未婚配，你如今
到处宣扬本王不能人道，坏了我的清誉。日后本王要是落个鳏寡孤独的下场，谁来陪我？你吗？王上稍安勿躁，七情散，最忌动情动怒。本王倒是听说过，人秉七情，应物而动，乌色三动，心意摇曳。现在能令我心惊摇曳、魂牵梦绕的，也只有这面纱后的秘密了。你究竟长什么样？不多遂何好奇，本王也好奇得很呐。王上，圣人有言，无未见好德如好色者也。王上请自重，何况臣的面貌粗鄙，人艳诡气，我不在乎。我们在罗叶山的时候，共处一室，足足月余。我知道你是何等人，未见君子，忧心如醉，如何，忘我事多呀。臣不敢。我们在山里的时候，你胆子倒是大得很呐。寻机就对本王上下其手，在山里对本王轻薄完了，就要当甩手掌柜，不对本王负责了吗？莫非圣女品味殊异，独好山匪？臣惶恐，臣有罪，臣罪该万死。成日说死说活的，我知道你爱惜自己的性命。不，我虽然爱惜自己的性命，可我更忠于王上，否则臣也不敢将生死置之度外。助王上布局来对付南平侯啊！我从来要的不是你的忠心啊！罢了，来日方长，终有一天，我会让你心甘情愿的摘下面纱。皇上，臣知天知，乃圣一族圣女，上须遵王命，下须守族规，不敢逾矩。锦觅别无长处，唯有一颗忠心。皇上要的，锦觅给不起。山中岁月虽好，却并非是王上的岁月，也非锦觅的人生。山中的岁月，还请王上当做一场幽梦吧。差点把持不住，身为一国之君，如此妖孽，真是要人命啊！你出的什么馊主意？这是什么破书？都是圣人之言，乐而不淫，哀而不伤的思无邪。没想到这就把圣女吓跑了。皇上，这男女之事如同行军打仗，除了天时、地利、人和，还讲究个战术心法，敌进我退，敌退我追。王上心悦圣女，而圣女端庄持重，寻常的阵地战恐怕是不行，得走坚壁清野的伐城攻坚战。你还挺懂啊！属下和袍泽兄弟们一辈子就琢磨2件事：保家卫国，传宗接代。好样的！去，把五子给我拿来。哎，要春天批注的那卷。五子兵法被南平郡主借走了。那六韬呢？皇上您忘了，5经7书全被郡主借走了。他还没看完呢，你去找他要回来。皇上您忘了，您现在可病得还不省人事呢，这政令何处啊？是啊，那改日等本王治好了身再说吧。下去。真是作孽呀！这个小锦觅，这么口是心非的。哎，这凤娃也是气死人呐！他说不要你就不要，那这么下去的话，你们俩什么时候才能修成正果呀？真是急死老夫了。
这段是没戏了。罪魁祸首都是你干的好事，把我们小锦觅发配到那劳什子的圣衣族。我看你啊，就是羡慕嫉妒人家小姑娘青春貌美，羡慕的人家幸福美满，所以啊，才给她安排了这么个孤独终老的命格。你这死狐狸，这怨得着我啊？当时你也在场，好好回忆回忆，是谁首肯的圣衣族？是谁不让锦觅下凡经历爱别离？还不是你那宝贝二侄子？谁成想他也跟着跳下去了，哈哈！这就叫自己挖坑自己跳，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，活该！穗禾，爹，怎么了？这是谁把我的宝贝郡主欺负成这个样子？告诉爹啊！表哥，王上，王上怎么了？表哥他……哎，别慌，别慌，你慢慢说。我今日眼睁睁看着表哥在我面前咳血晕厥，满一手的血。那圣衣族的圣女给王上诊断了，圣女怎么说？她说表哥这病肾亏不举，无劳其伤，已是病入膏肓。爹，你说女儿该怎么办呢？你一定得想办法救救表哥。好，别怕别怕啊，一切都有爹呢。好在先王已驾鹤西去，爹一定设法解除你们的婚约。爹，你说什么呢？你放心，爹绝不会把你推进火坑的。你，哎，你，你这是？如爹所见，嫁衣、丧服，女儿从12岁开始，便每年偷偷为自己置办一套嫁衣，也是从12岁开始，第一次看到表哥负伤从沙场上归来，就知道还会有另外一种宿命在等着我。穗儿啊，穗儿，你可真是痴啊！旭凤，他杀伐太重，绝非受考之人。爹知道，你自小对他一往情深，可天要灭他，岂是人力所能扭转的？为人父母，爹绝不会将你嫁给这个毒妇。原来爹一直这么看待她，真叫女儿失望。但恐怕女儿也要让爹失望了。表哥是女儿这辈子认定的人，无论日后守寡，还是守活寡，女儿都九死不悔。得之我幸，失之我命。除非他死，否则谁也别想把我们俩生生拆开。秦冲，侯爷有何吩咐？去把圣女接来，本侯有事要与她相商。是。你怎么了嘛？一下午都不见你人影，好不容易回来了，又没见你怎么笑。哎，你快尝尝这个，这是王上刚派人送来的蜜饯，吃点甜的，心情会变好。方才我去见了南平侯。为何见他？之前我怕你担心，所以没敢告诉你。可是现如今，锦觅，到底发生什么了？王上那边的消息，本侯都已经听穗禾郡主说过了。你做得不错。侯爷谬赞。那么依你之见，目下翼王的阳寿几何呀？最迟不过1年。此事不敢告知郡主，恐他伤心。不必管他。
本侯今日见你，就是让你设法把翼王的阳寿折成10日。10日？不错，计划有变，本侯等不了那么久。10日之后是幕府大会，届时文武百官和各地边关守将都要到场。本侯要在那时废掉续奉，你要做的就是不早不晚，正好在那日令他当场毒发身亡。是。这南平侯以为他自己是活阎王吗？他要谁3更死，不许留人到5更。小点声，坐下，小点声。而且这次，他误了咱们全族100多口人的性命，只是这次比上次更严重。如今您派了杀手进入村子了，只等10日后都城的消息。姑姑不能死，我何尝不知。可若这翼王一死，会有更多的人遭殃的。怎讲？现如今，天下大乱，百姓民不聊生。可是翼王所到之处，战事得平，百姓安居乐业。若这翼王死了，又有谁可以救苍生于水火当中呢？我相信他，如果能够平定天下，定会缔造出一个没有硝烟、没有饥馑的清平盛世。你说的也不无道理，这也太伤脑筋了。我们这样坐困愁城，根本不是个法子。不如我们问问姑姑。我也是这样打算的。此事事关重大，需要跟姑姑好生商议。嗯。解密，姑姑来信了。圣女会见，前信倾诉，据悉一切。我族世受国恩，侍奉历代翼王，是与翼王同生死，共患难。南平侯乱臣贼子，欲行悖逆，天地不容，必自绝于天下。圣女当以族规大义为重，以辅佐翼王拯救苍生为念，勿拘泥一族100人之倾覆，使翼王拨乱反正。贼臣覆灭之时，何族亦可含笑九泉。侯爷，圣医族圣女求见。让他进来。是。侯爷万安。圣女，连日来辛苦了。听说今早上王上又吐血昏迷了，你好手段呐！今日前来府上叨扰，是想向侯爷请教一件配药之事。圣女来向老夫问药，这倒是稀罕，你但说无妨。这几日我按照侯爷的意思配制药材，只是若想在10日后不偏不倚的毒发，我需要每味药材剂量斟酌准确。我听闻王上有禁药膳的习惯，所以我需要侯爷给我一份在过去1年中王上禁膳的单子，小到每餐主料、辅料的用量，
还有王上每餐的进食量。这有何难？上山间的主管负责调度此事，我命他誊录一份，送到你那里便是了。谢侯爷。天命所归，预祝侯爷旗开得胜，马到成功。那本侯便静候佳音了。是。反复无常，果然不可与之谋。圣女留步，我家郡主有请。臣给郡主请安。圣女连日奔波操劳，辛苦了，请坐。谢郡主。这是四兵砭石，圣女好眼力。这套砭石乃是药王孙真人生前亲自打造的四边砭石，失落近100年，直到前些日子才流转到城中。郡主可是花了重金竞标得来的，小小心意，不成敬意。郡主好意，臣心领了。只是无功不受禄，何况这套药石十分宝贵。公主留着自用或传家都很合适。宝剑配英雄，玉鞭赠名医。圣女一向对家父忠心耿耿，受得起。奇怪，她今日怎么跟上次见到的判若两人？这群小姑娘是来服侍她的，还是来监视她的？圣女可有兴致陪我一道走走？好。不知郡主叫我来是为了何事啊？不必跟我装糊涂，我今日方知，原来你也是我爹安插到王上身边的人。